诸葛亮的歌听少，诸葛亮的歌听少。王阿姨，比名较好。即马是安怎？是要甲接访无？我拢唔知影。这支有影咧穿哦，真哩是手穿哦。我甲你讲啊，今仔头一个是啥？惠慈哦。Oh my god！礼拜啊，访问主持人。哦，帅哥，讨厌呢，我是惠慈啊。今天谁生日呢？好，你谁生了？哦，这支系好暗啦，这支不是支。这是我的 baby， 这是我的 baby 哦。13年了，我听过只好惠慈，我就搞起来会吃的。我是惠慈哦。那就改访问。啊，我要跟那个我们最爱的林律师说一声生日快乐，爱你哦 ，baby。镜头啊，你这来我一支一穿的呢，我手穿的。讨厌。我做泰哥呀，为什么今日要来？是要向谁？因为呢，我们那个林律师选的生日哦。生日啊，要讲啥？我要唱一首生日快乐给你听，祝你生日快乐，1、2、3。我阿弟呢？这当今年。好，阿威这，学长哩，生日快乐之外，身体健康，事事顺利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7、6、3、1。对啊，就是不止也爱你，我们都爱你，加油！我镜头塞一个，后一个，有惠慈有猫啊呀，今仔无就是要来青蛙，青蛙人，记得有青蛙人。来我一高丽风，燃烧啊！你搞到我烧啊！要摕这支就穿来听。火鸟，燃烧啊！诸葛亮，你搁出来啊？我就穿的，我这手穿的。你啥物是就穿的？我这个穿无。13年。你就咱的扫把哦。即摆是甲李炳辉咧做迄流浪到淡水哦。无啦，袂歹哦。今仔日是要促销我的烂扫把啦。按扫把好，我来介绍一个第三遍。这些扫把哦，扫起来啊，不到没办法把东西扫起来，所以它是一只烂扫把。所以这种扫把真的到处都找不到，所以今天要推销它一下。今日你敢知主题是啥？哦，那个谁生日嘛，对不对？就讲生水仙。谁生日？哈，谁？水仙。水星是什么？林水仙。水星是什么？林水仙。哦，今天要祝你生日快乐啊！吼，你这扫把也不错，要不要顺便买一下？烂烧啊！烂烧啊！扫到烂。喵。扫到饱。谢谢青蛙王子，然后我客官得当今年来讲。下一个是谁？蓝正龙。蓝正龙是啥人？大 S 黑嘛。谁很烂？上来讲哎。大家好，我是蓝正龙。哇，有够难的啦！无想到自己赶快就穿个手穿上。生日哦，诸葛亮跟我讲啦，这看就知影我就过台了。不能贴这么近，你是听不懂吗？生日快乐！学长，你来到今嘛？就是话唔知要甲你讲，所以讲今日你该改名，今日这穿是什么英雄？什么体条？蓝正廷的好啊。蓝正廷的笑我们唔捌。Blue Team。哦，Blue Team 好。这 team 就规就 blue 的啊。哦，怪怪的，你个名听起来怪怪。这支啥？这支哦，拐杖糖，有无？拐杖糖，这个线专门献给你，生日用。哦。只有在今天你才吃得到这一根，平常还买不到啊！如果你真的要买，不好意思，也绝版了。好，就这一根，学长，所以呢，生日快乐！无要简单介绍一下，这支好用滴啊！这个好用滴啊！今摆你写的时阵，会使安尼妙想。自用。若你有一天老有无？安尼哭咧，家己出。哦，哭就好用咧。平常时，若看到无欢喜的，看到歹人安尼甲通。就是送礼助用两相宜。看到水果面就简单。水塘嘛。水塘哦，蓝正龙。所以讲学长这支好用。会使想，会使听。你说他结婚了？结婚啊？蓝正龙结婚啊？有讲不入的。对，讲到结婚有无？结婚，轮到你食还未看过哦。哦，等你过来。结婚，我
真的啊！即马算加3秒时间一到，哦，你就知，传说中的遗忘是啥，对无？来 Three, 3、 2, 2， 1. 啊歌啊！ Welcome. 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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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乐。蛮振奋的啊！哎，刚刚有人吗？快闪哦！现在流行快闪哦！那家伙，啊你都等领钱啊！我第一个。哎，我简单。这是我这就请的，就请。哦呦，伸缩那个关节是的哦，来。好啦，来对。祝学长您生日快乐！哎，马上低。有缘再见面。马上低哦，我告诉你，朱学长，马上低呢。拜拜。不然被搞吵就对了。不是恁卡好。啊，都没人啊要。啊，我们现在邀请那个好了，林心丁来哦。你好，我是地律特派记者吴淑萍。现在让我们回到31年前，让我们一起来看看31年前的第4届。你唱首歌祝贺老爷吧。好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OK。好，那我们回到31年后，来2、3，来，恭喜恭喜恭喜发财，好运当头，还没就离开，咚咚锵，咚咚锵，咚咚锵，咚锵咚锵。恭喜老爷，恭喜老爷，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！双向明21世纪最新的电蚊拍当贺礼。还有谁？下一个。 Hello， 学长，我是博成。我们大家录这一段影片，祝你生日能够快乐，能够开心。希望每一年的今天，我们大家都能够一起度过生命中最美好日子的一天。然后现在啊，祝你生日快乐！虽然我们大家没有什么东西可以送给你，但是也希望你跟着我们大家一起努力。还有谁？下一个。今天是林瑞生的庆生会，我们要先恭贺老爷，祝贺老爷生日快乐。然后最主要是在讲说，今年对我来讲也是一个很特别的一年，因为我就是退伍时已经第10年，然后这10年当中，不管是生活上或者是工作上，瑞生都会给我一个很不同的意见，然后也很受用。那不管以后未来工作上是如何的一个发展，就是说大家还是要去，还有很多值得我们去挑战的地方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给林瑞生加油，好，加油，好吧？瑞生加油！听讲今天有人生日哦，就是你啦，李大生。我还记得。哎呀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祝你如新高照，你们人生在这个很重要的日子里呀，我有一个很重要的一句话想要告诉你，就是赶快生小孩，赶快生小孩啦！让我心目中一直是某人。现在快坏了。还好你不是我的菜。一定要快乐。